你好哥，咱们需要点啤酒吗？哥，徐啊，在吉林开好多家了，上长春干一个，给我指导指导，啥意思啊？你意思你买卖大你不黄呗？等我啊，我给你看咋回事去。到了啊，客串，你整的，你客串谁电影啊？客串，进屋子，谁给我留言？我哥，哎，女生是不是？我吗？不是哥，没有女的哥，你见呢？我老熟的哥。刚做好呲牙呀？哎呀，狗哪整的？这非洲斑鬣狗吗？怎么寻思给哥留言了呢？这我寻思你搁长安街头吗哥？餐饮界谁不知道你呀哥？哎呦王，录了，走了。别的哥，别的，大坏狗，你往哪蹭眼？没有哥，没有。那都不提了。知道。检查检查卫生来。哎呀，急了拐弯的这。来来，你好哥，他刚才刚哭完呢，老板骂去了。他整的眼珠眼圈通了。口的，哭啥时候的？天天能保持这么干净吗？天天能保持这么干净？看老板不让他说实话，谁家烧烤忙能整保持这么干净？一天收拾一遍不错了。炒菜的哥，谁会炒菜？你是炒菜师傅啊？对。你好，我是老弟，牛肉饭，你想换工作吗？考虑过吗？不合适啊。整手干啥呀哥？爸爸不乐说话，内向啊，老弟。哑巴哥，哑巴。灶挺干净，卫生这块你算过了，要不然我跟你说有一点不好使，我赶紧屋我就爽，我翘。走了，我检查。哎呦，这吃点喝点多好啊哥。你找我来，你不敢让我检查？啥没有哥，这点菜整两下子，整两，不是，没有葫芦我。赶紧坐着，别耍了哥。搞呢？哎，你蹭蹭。我不做那个，我害怕，我赶紧给悠上呢。这点菜怎么点？拿菜单哥啊，去吧。什么玩意儿特色？这个还卖出去个10，一年卖出去10多串吧，这是。个十百千，往后你也不会查了，找啥呀？哥，我看给你上网，给特色都上一遍，行不？啥意思？怕我不识字啊？没有哥，这不有图吗？你啥话呢？他不会吃哥，我不会吃，我他妈胖成这样，我不会吃。那你上吧，我等你。这桌菜做的太狠了，这鸭舌烤的恰到好处，这鳗鱼，哎呦我去了，这火山明太鱼，这小色儿，这干煸鸭掌金胸口，哎呦这辣椒没完了，没。我用你在这夸呀？这你没有形容词，这那干啥呢？我探店呢，自己给自己夸，我都没等尝呢。来哥，可尝哪个菜狠？来说。这个哥，火山明太鱼不行，我痔疮疼这个。辣哥，你尝尝，你骗傻呢？这玩意不辣呀？尝尝哥，你尝尝。这辣椒，他跟我说不辣。真不辣。这死味儿。很好啊。这什么菜？胸口干煸鸭掌筋哥，你尝尝。会演这玩意儿不喝啤酒对劲吗？你说？整一瓶哥，你看爸爸。来瓶啤酒。来了哥。你好哥，咱们需要点啤酒吗？哥，喝哪个？喝那个。哪个你提成多呀？你觉着哥乐意喝哪个你就喝几个就行。就这个吧，这个吧。大没凉的。让我去给你拿凉的。你有他联系方式吗500、200。那扫码来。你好哥，你的啤酒。不是要一个。啊，我给你起一个，一会儿给你倒上。那没有。快点吧，它是邮餐1块的。一会儿推我。一会儿。Nice。咱这回归主题吧，他家菜特殊好吃。我说白了，什么菜？凉拌牛哥。叫泡泡糖。你咋不吃呢？你不敢吃你家东西啊？我太狠了，不能再吃，流鼻血了哥。哎，你家比何文东都硬，你说那话？赶紧99啊！你看这什么玩意儿？灯丝牛肉，还电线呢，到底什么玩意儿？牛丝儿啊哈！西伯利亚空运大鳗鱼，你说实话，这鳗鱼是冻串还是鲜的？鲜的。那阵不死了吗？还不够鲜呢。哎哥，这是俩新菜没上呢哥，你帮老弟参不参不尝尝？这啥？这我看明白了，这是鸡爪子盐焗的。对哥，那这生的没整熟啊？啥意思？这是嫩牛肉拌板筋哥，你尝尝。还嫩牛肉，你这我乐吃老的。吃算吧。酸甜的。这菜成本多少？25个，我没干过餐饮呢，25。准备卖多少？38个。你信我话，你卖1万啊？这知道不行啊！38贵了，卖10块这个，滚出去！这怎么做的？盐焗烤这个。盐，你家怪会整，你家有科学家呀？哎，我没闹哥姐，这真有点好吃啊！这个，这咋卖呢？5块一个。你信我话，你卖100一个，指定爆！我操吗？我就管定价，我哪管赢不赢啊？咋做能告我呢？这个就得弄算了哥。我拿牛肉饭没法换，不要那逼玩意儿。张挺好，是。哥，我看那凯乐石7级酸呢哥。
有品位上。哪买的哥？我想整一下。 Black Water Street，哎，Water Street，Black Water Street，我打黑水路啊哥。别他妈说那话干啥？你家整挺好，没上主食是不是？嗯是咱们给我上主食呢？你家主食不敢在我面前造次，对不对？我是牛肉饭，你想不想上牛肉饭？我卖1万块钱给你配合。不要，不要。走，走，不拍，妈这么大面还没给我，操！